那天仿佛电影里才会出现的画面，突然出现在我的眼前。而更让我意想不到的是，接下来的妹妹，请问他是你？他是我爸爸。爸爸狗狗。不怕。在征得了两人同意后，我跟着他们来到他们家里。进门前，大叔一直跟我说不好意思，屋子比较小，比较旧。虽然我做好了心理准备，但眼前的景象还是让我心头一紧。这个10来平米的房子，因为房租只要100块，所以父女俩一住就是8年。是下铺，小孩是上铺。那我问一下，孩子的妈妈？是小孩上哪里走了？大叔说，因为自己残疾，没能力养活家人，还在很小时，老婆就离开了。这些年他自己带着孩子，苦他都能吃，就是觉得亏欠孩子。我没有不会当父亲。他说老婆离开时，他没有挽留，也没有怨恨。他说自己过得不好，不能连累了人家，只是苦了孩子。以前上小学的时间，老师跟我说，你的小孩在学院哭，我就问他不是吗？他就说没有妈妈。想念妈妈尚且可以用时间来缓解，可随着女儿的长大，越来越多的难处出现了。那个细节呀，小孩的卫生呀，我明天根本就不做，我明天就是粗心大意，吃到时候不仅饿了都好。大叔以前是修自行车的，可共享单车变多了后就没车可修了，于是他就卖起了甘蔗汁，但生意也不好。大叔说，曾经就有人说他的腿视觉效果好，可以带着他去乞讨，既不累，赚的还多一点。再苦再累，再穷我们不做，自力更生，给小孩做了好榜样。到了饭点，大叔下了些面条，这是他们最常吃的饭。本以为他们是北方人，所以爱吃面食，可事情的真相不是这样子。这是最笨的方法，最没有办法的办法也是，没有菜也可以吃，身边没有菜就不好吃，吃面就是生菜。好，谢谢，不好意思啊。好吃，我喜欢吃面条。大叔说，他们最近在搬家，有好心人帮他租了一个房子，环境好，离学校近，还减免了很多的房租。可是不给房租，他心里不踏实。他说会先搬过去，后面如果承担不起，就再搬回来。你是学生干部哈？孩子很争气，学习成绩很好，是优秀班干部。我上幼儿园的时候，我爸就是骗我，就是跟我说妈妈先走了，以后她回来的。我慢慢长大之后，知道我妈妈她不会再回来了，我开始意识到这个事情，然后我就比较伤心。人家有妈妈，为什么我没有？在你心目中，爸爸是怎么样的人？无论他做的怎么样，他都是我的榜样。就希望他能早点睡觉。我睡了，他还没有睡，他还在想说今天生意这么糟糕，这个月要干什么？那你有没有什么心愿？因为我英语这方面比较好，有点野心，就是想当一个外交官。现在甘蔗汁好卖不？不好卖，好的话能卖10几杯，不好的话可能1杯也卖不出去。爸爸说你学习成绩很好，其实也没有多好。中上等有吧？有。叔叔，你粉丝很多吗？我差不多1000万粉丝。女孩说我粉丝多，她想跟妈妈说几句话，不知道她妈妈能不能看到这个视频。她酝酿了很久，想了很久。妈妈，你不在这段时间我很想你，但是有爸爸陪我，我觉得也很好。虽然你可能在我的生活中没有出现，但是我可以幻想你在我生命中出现。也很谢谢你能把我带到这个世界，我能理解你，不会怪你。转过身后，女孩又自言自语地说道：对了，我长大了，妈妈应该不认识我了。我想念你，每当黄昏来。没有光线的时候，它这个灯就会亮。为了方便没光线的时候写作业，他把桌子摆在店门口的招牌灯的下面，趁着没人，赶紧写一会儿，人来了就起来吆喝2声。年轻人喜欢喝奶茶饮料，天气也越来越凉，甘蔗汁越来越难卖。虽然他很努力的不想错过每一个顾客，可努力了半天，1杯也没卖出去。想让爸爸不那么累，晚年的时候希望他能享福。他说他有2个心愿，他英语好，长大的理想是当外交官，还有就是晚年能让爸爸享福。他说可是努力好像并没有用，甘蔗汁卖不出去，学习也只是中上等。他说他不怕吃苦，就怕再怎么努力也改变不了什么。你信不信叔叔3个小时就能卖出去100杯？卖不出去太夸张了。那我要是卖出去了，你就要相信努力是有用的，好不好？好。你记住，世界上任何事情努力一定行的。我这个你看，小诺，给点力啊，牛都吃出去了。3、2、1，看这里行动。来，赶紧谢谢。怎么有你的？谢了，文家文的。你扫这儿。拿5杯吧。现在已经推出去的19杯。发财了吧？谢谢。喝甘蔗汁吗？新鲜榨的。对啊，真的谢谢。马上收摊了，便宜给你们。不要。是吧？不要哈。哥，帮忙买1杯，好不好？阿姨，快收摊了，来，请你喝。卖完了。当请你吃，路边买的。103杯，厉害，特别厉害。嘿嘿，真的吗？真的。不是叔叔厉害。
只是叔叔相信，努力一定行的。对，加油，未来的外交官，努力一定行的，不要怀疑自己。好。去吧，回去啊。对不起，叔叔骗了你。叔叔也不知道很多时候努力到底能不能行，但是叔叔想让你晚一些再去明白这些道理。要是肚子饿了就过来吃个饭，没事哈。我自己也淋过雨，也过苦，我愿意帮别人啊。这个以后就是你固定的摊位了。